收到一张粉丝寄来的床垫，借着这张10年前上万的床垫，验证一下床垫界的争议：一、乳胶是否会粉化；二、无纺布是否会粉化掉渣；三、整网弹簧与独立袋装弹簧到底怎么选？这是一个进口品牌，那个时候能够花1、2万买一张床垫，那也是相当有实力。但是现在人家都买了我的小成款。说实话，这个消费有点降级呀。我以为它会是一个很软的床垫，但是我睡上去，它是一个适中偏硬的一款床垫，中间的弹簧已经塌下去了。10几年前确实高端床垫喜欢用这种绒的面料，但是实际上它是特别容易闷的。床垫面料大家记住：一、透不透气；二、耐不耐磨。话不多说，直接开拆。确实因为年代过于久远呢，出现了这种发黄，这不是说它质量不好，这是海绵的一个正常现象。这个布料会被我轻而易举的撕开，这一层是整个渐棉层，现在的基本上只要好一点的都是由3层组成的啊。底下的话就是一层纤维棉，有点薄，底下就是一层1公分的一层海绵。没有掉渣掉粉，在底下就是一层无纺布。那些卖床垫的动不动就说无纺布要粉化，像这种好的无纺布，10年了，我们家的无纺布粉没粉化，不要去扭曲有些事实。行，不对，它是2层海绵，纤维底下还有一层这个，现在叫蜂窝鸡蛋棉，也叫波浪棉。然后这个的话是它的胶，年代久远了之后，它也会随着海绵变黄，主要是提供我们渐棉层的一点舒适性、Q 弹感。在底下就是它的乳胶，确实由于年代久远，是不是现在有很多博主说，哎，不要买乳胶，3年5年要粉化。这个乳胶10年了，有没有粉？表面这一层确实氧化了，有一点脱皮。下面是一层海绵，添加的地方都已经出现发黄了。它的话更偏向于支撑海绵的一种，它是密度比较高的一种海绵。这层海绵底下就是一层无纺布，你看人家现在依旧有韧性。当然不是说这个品牌它的床垫就所有的都好，我之前拆的那张就不是很好。它毕竟在10年之前就能卖1、2万，人家用材用料确实还可以。这个白毛毡现在看都有这么厚，直接把侧面给割开吧。海绵长期接触到空气，边缘侧它是会发黄的，然后中间它就要白净一点。再往底下扒，还有一层白毛毡，映入眼帘的整网弹簧。我们在没拆之前，是不是给大家展示了它中间有那种凹陷的问题？这就是整网弹簧的其中一个通病。如果说是独立袋装弹簧，它就不会存在这一点。边缘做了一层高密度海绵的一个围边，一防撞，其二增强它边缘的支撑性。我之前拆的那张苏打也是这个布料，就这样，整张床垫就给大家拆解完了。首先，10年后的今天，它的睡感也是符合很多人的。其次，哪怕10年的时间过去了，它的这些材料放在如今的市场依旧能打。现在诟病的是什么？就是整网弹簧，它的溢价确实挺严重，但是那个时候能够供我们选择好的床垫其实并不多，加上那些年国内的产品力也确实不行，咱们那时候也只能多花一点钱选择国外的货。但是放到如今来讲，我们国内的品牌也有一些做得很不错的，比如说喜临门，比如说什么范式睡眠，比如说什么西座等等等等，其中也存在着一些鱼龙混杂的品牌。但是我还是推荐大家不要去买那种太奢侈的国外的那种品牌，钱请花在刀刃上。散会。